先去看那个，哎，这个骨头没了。沙利湾这边那个门出去不知道是什么。看一下这个门啊，这个雾啊，取消。好干，是走错吗？多，哦，是因为我这样才会有这个吧？干！先回去，先回去。还有一个没捡到。有人入侵了，不对，别这样吧。哇，这么强啊！
喝一下吧。剩两瓶了，应该两下就好了。他就藏着。啊，这可以得到什么？打赢了有意义吗？干，笑死了！吞噬神子的艾尔德利奇，这是在哪里？我看一下。嗯，竟然没有那个图。我看一下 YouTube 啊。哎，对啊，还有一个吞噬神呢。哎，怪了啊！那怎么去找吞噬神呢？我应该是没有打到那一只吧。看一下那个灵魂就知道了。没有哎，嗯，那哎，早早，嗯，嗯，为什么我没有看到？那就去教会看一下好了。哎，还是哪边可以去啊？这个啊，哎，不能动。那这两个门都没用哦。这门也不能开啊！
意思啊？是这吗？哦 ，shit 嘞！这在哪里？怎么过去啊？吞噬神是在下一个区域啊。哦，是在这里过去啊。好，那我们先休息一下好了。
好了，还是要前进去那边呢、啊。那个叫什么小的在那边，吞噬者。逆召唤的意思应该是要去那个杀他们。那两只应该不用打。我记得这里有一只啊。对啊，就这两只啊。来喽！暗方戒指，这我也不知道干嘛。看一下，暗伤害。谁在叫、啊？又转上来。靠，是他们哦！教宗的人，一个胖子，一个瘦子。死吧你！死胖子！爆头！到！中！还在射，不知道狙击手是不是中？干，结果剑弓箭还比这个强。
来了！啊！哎呦喂！你的出手速度太慢了，我不得不说你这样会输啊。我操，别吧，你还在射啊。别吧，别吧！这是什么意思？哎呦，真的有哎！啊，完了！这个还有一只，哇塞！哇操！直接大喷欸！那这样应该就不会被入侵了。就讲完，没必要再跟他们在那边耗。大胖子啊！
中。去吧。太慢。就知道，永远没那么幸运啊。这就不会来了。哦，一只死，它就会留一只而已，那也还好。靠！干！哇！哦！哎呦，一个回转呢、欸！太强了！一个大回转。即使这个换成那个好了，看会不会回 HP 啊？我也不用从这里走。可以直接先来杀他们了。这是梯子也太深了吧！哎呀，你娘啊，又被咬住。哎、欸，这只真的死了。干这里，哎、欸，
还是不能在这边打。魂捡不到，想到，糟糕，30000多魂。糟了，先下去捡回来。在那，那还好，还是必须用双手剑打。我靠！哎，哦，有了有了，去你妈的！掉什么？宠爱戒指，真爱你一生。啊、哦，这里还有一个萤火，引一下，引一下。啊，我先去跟他爱一下。哇！打开，立下誓约，吞噬神子的守护人。我操，我也只有一个而已啊，就在这里捡到的，上好力啦，再会了。啊，我要回家了哈。储水槽，这水也太少了吧？怎么用啊？力量，二七，没败，我还有19000了。要上储水槽吗？不用了，从这里去。储水槽那里上去还要打那些那个，我法师直接右转狗走掉就好了。而且储水槽重点是他妈还要爬那个楼梯。动作要北齐是吗？哈，动作要北齐。啊、这是什么？啊，这个碎片叫来着。哎，干多小啊！哎呦喂！你看、啊，捷径都按来开开了。
安尼唔是足好诶吗？迄条路根本就假出来嘛。这里扫。哦，有宝箱哎！干！哎，我有翻呢！金枝枪、藏枪，金枝耶！无路可走，上来就拿这个宝物哦。但这看起来就是可以走的东西。啊，干，还是要从那边走，还是要从下面，因为还有一条路是往上，一个楼梯是往下，因为另外一个楼梯是往上，啊，还是要去储水槽。不过我现在还差4000，啊，传错。是要去分厂。捏个灵魂，捏捏捏捏泥巴，捏捏捏捏捏泥巴。这样才500，太少了吧。完全是。哎，又太多了，干。再补个2100啊！哦，补一颗。有没有？可以了吗？不行啊！讨厌啊！啊，讨厌啊！嗯，来来来来来，哦，谢谢。其实我想去刷那个、欸
是这一节这一次吗？还是哪里可以刷黑骑士装？黑骑士装看起来不错。沃尼尔。之后再去找，先去取水槽。